昨晚特别难熬，亚萍又做了噩梦啊！我也让我再次想起那天失去你的锥心之痛啊！每次在教会敬拜神的时候，弟兄姐妹们唱歌赞美的诗歌，更让我怀念我俩共度的时光。当你走了以后，我常在。 是不是？然后姐姐就是，我来照顾他们两个就好了。来，接上去，来人工呼吸。来，求求你不要救我先生，求求你救救我先生！那急救，我去外面等。我是单身的，对，我被他管。 这些小孩子哦，也应该要知道啦。虽然我们这段时间哦，遇过这么艰难，
还是因为有主跟我们同在，我们从这个时候我们就要更刚强站立起来。因为我已经决定老死杀害你的李保罗了，并且向神祈祷，让我有机会去监狱里探望他，使他能够悔改归向主。最后我仍然要告诉你，我非常的想念你啊，谢谢你让我能够留下宛如甜蜜的回忆。我更感谢主，在我怀念的时候，因为有主的同在，所以我已不再哀伤了。